人均预算只有100元，你会怎么策划兄弟团的秋日旅行呢？那我就是想和大家一起把所有的水上项目都体验一个遍。有做攻略吗？我当然有规划好啊。你看啊，陈哥和沙哥呢，他们就可以去划船，让他们荡起双桨。那 baby 和白鹿呢，就去玩尾波冲浪。凯哥和坤呢、啊，那这两只老虎就让他们来点猛的吧，那就是水上摩托挺好。我呢，就要体验一次上天的感觉，我要去体验水上飞行器，玩一个下午，多体验几个应该会不错。想法很好，就不知道玩一下午经费吃不吃得消。奔跑吧，共同富裕篇，总有人来为我们的秋日旅行买单。那谁会是那个幸运儿呢？你们猜到了吗？奔跑吧，秋日旅行，今晚出发，跟着周深一起踏上新旅行，出游诗画浙江。哪个幸运儿会为今天的旅游买单呢？听说周深想体验一次上天的感觉。周深还给兄弟团每人都安排了水上项目，以至于他自己当然是要体验飞上天的水上飞行器了。在首期节目中，周深的表现可圈可点，话题热度多次登上热搜榜。周深持续高能的表现给观众带来了一波又一波的笑点暴击，这综艺感直接拉满呀。同样，今晚8:20，期待周深继续带来新的精彩。不是，你看这像张脸吗？花纹好找，跟我走。这是很多的生命资源。1+2=5，好带。想我了吗？我能喜欢你吗？这两天我们整个在新安江在画中旅行的感受，感觉就是弹了弹着走，三步一窜，那么两啊两回头，那么六步一招手。然后你再弹啊弹的走，这叫弹个。另外，周深的又一首王炸新歌来了。Hello， 大家好，我是歌手周深，由我演唱的新歌《很高兴遇见你》将在 QQ 音乐正式上线啦。这首歌是 QQ 音乐和王者荣耀联合推出的，听见国乐音乐厂牌的合作单曲。你可以在歌曲当中听见中国民乐与多国乐器的碰撞与交融，让我们一起听见国乐之美，听见更多英雄吧。高兴相遇在奇迹的诞生地，同病的心 nice to meet you。 正值王者荣耀7周年之际，王者荣耀7周年遇见主题曲很高兴遇见你将在明天上午10点准时上线。这次周深带来了一首充满能量的，让人一听就特别开心的歌曲，同时也挑战了带弹舌的烫嘴外语说唱。很少听到周深唱这种轻快感觉的歌，可以单曲循环了。周深要挑战多国语言的 rap， 狠狠期待住了。第一次尝试了非常烫嘴的多国语言的 rap， 很高兴遇见你，这是一首非常非常青春活力，然后非常听完就会心情非常好的一首歌。然后我想表达的含义就是相遇两个字吧，因为我自己跟王者荣耀的起源就是因为同学然后发来的王者荣耀的邀请，然后我们又重新相遇起了我们之前最初的那份友谊，所以是跟好朋友老朋友的相遇。还有另外一层含义就是跟新朋友的相遇，尤其是以后王者荣耀呢还会有海外玩家的加入，我们也会有更多新的相遇，包括我们在王者峡谷里面遇到的新朋友，所以这首歌的含义就是相遇。很高兴相遇在奇迹的诞生地，同病的心 nice to meet you。这首歌首先从风格上就非常特别，应该是我唱了这么多首歌里面还真是没有任何一首歌是这样活力四射青春洋溢的风格。而且尤其是虽然我之前也有唱过其他语种的歌，一首歌里面有几个语种，但是也是第一次尝试了非常烫嘴的多国语言的 rap。希望你能够跟我一起挑战，用不同的语言说很高兴遇见你。我觉得对我来说挑战
首先风格就是我没有唱过的，我之前在录音棚录歌，所以我大多都是可能安安静静的坐着录，或者是就站在那儿不录，但唯独就这首歌就会在录音棚就忍不住就戴着耳机跟着音乐就会跳起来唱，就啊 Nice to meet you， 很高兴相遇，就会就唯一我是唯一一首歌在录音棚忍不住边跳边录的一首歌，所以这首歌对我来说风格上是一定有挑战的，但是我没有想到是这么一首充满能量然后会让人听完就特别特别开心的一首歌，也希望大家听到这首歌之后呢能够有一种让你穿梭到王者荣耀乐园的感觉吧。我刚才在说我在录制的时候就会忍不住的不停的跳，我就感觉自己唱着唱着，尤其是唱完一首唱完整首歌听完成品之后，我就特别的有一个像就是乐园里面的花车一样，就感觉跟我们所有的王者峡谷的所有的朋友们去打招呼去见面，就很感谢这份相遇，不知道为什么你脑海中一直出现这样的场景，就感觉我就带着所有的英雄向大家走近然后跟大家打招呼，就大家一定要跟我们一起唱很高兴遇见你。可好听了，好，正确打开方式。他怎么又不在了？哎呀，你不要那么起来。哎呀，我要辞了。梦琪这两句我也背得住啊，梦琪你在炫耀什么？我知道你背得住，好吗 ？OK。伴奏开始吵架。